在一个深秋的午后，树叶随风飘落，小镇依然如昔般宁静而美丽。那株熟悉的樱花树下，过去的记忆依然清晰，仿佛岁月从未在这里留下痕迹。然而，对于小镇上的人们来说，30年的光阴带来了无数的变迁和成长。子轩的重返小镇是一个意外的安排。他如今是一位成功的企业家，在大城市拥有自己的公司和事业。这次回到小镇，是因为公司正在考虑在这里开展新项目。他穿着笔挺的西装，与当年那个迷茫的年轻人已大不相同。走在小镇的街道上，他的目光不由自主地停留在那棵熟悉的樱花树上。樱花树下的回忆如潮水般涌现，他想起了当年与启梦在这里度过的无数美好时光。他忍不住走进樱花树，轻轻地触摸着那粗糙的树干，仿佛在寻找遗失的时光。这30年来，子轩的生活如同一列高速行驶的列车。他全力以赴地工作，建立了自己的事业，但也失去了许多，包括与家人和朋友的联系，以及曾经梦寐以求的简单幸福。尽管事业有成，他内心的空虚却无法被物质所填补。当年他返程后依父母之命与未婚妻结婚，婚后育有一子一女。3年前他的妻子因病去世，这让他更加感到孤独和迷茫。如今两个孩子已经成家立业，各自有了自己的生活，这使得子轩有更多时间思考自己的过去和未来。启梦继续留在小镇，成为了一名教师，教导着一代又一代的孩子。他依然温柔善良，每个春天都会在樱花树下出现，像是一位不曾改变的樱花仙子。然而，他心底的伤痛始终没有消散。他从未结婚，也没有寻找新的爱情，似乎他的心早已在那年的春天被冻结。在一个偶然的机会下，子轩和启梦再次在樱花树下相遇。子轩在与当地官员洽谈完业务后，无意间走到樱花树下，而启梦正巧在放学后经过这里。他们的目光相遇，彼此都愣住了，仿佛时间在那一刻静止。多年不见的启梦依然美丽，只是多了几分成熟与淡然。两人互相问候，言语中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紧张和激动。他们聊起这些年来的变化和经历，发现彼此都经历了很多，也在各自的生活中成长了许多。启梦的笑容依旧温暖，他的眼中闪烁着当年那种独特的光芒，而子轩感觉自己的心再次被深深触动。随着对话的深入，子轩发现自己从未真正忘记过启梦，那段爱情的感觉依然鲜明而真实。启梦也在子轩的出现中重新找回了遗失已久的情感联系。子轩提议希望能够再次与启梦一起度过更多的时间，了解彼此这些年来的变化。他们开始在小镇里一起散步，回忆过去的点滴。他们去曾经常去的小店，重温当年的味道，也一起探访新的景点，体验小镇的变迁。这些活动让他们逐渐找回失去的情感，彼此的心也再次靠近。然而，幸福的重逢并非毫无挑战。子轩的父母对于他与启梦的重新联系感到担忧，他们担心这段感情会影响子轩的事业发展和名声，认为子轩应该专注于他的事业和已经建立的社交圈，而不是重启这段已经过去的感情。小镇的居民对于子轩和启梦再次走到一起的消息也反应不一。有些人记得当年启梦因为子轩的离开所承受的痛苦，对于他再次接纳子轩感到困惑甚至不满。他们担心这段感情会再次伤害启梦，认为子轩不应该干扰启梦已经平静的生活。子轩内心充满挣扎，他无法忽视当年离开启梦对他造成的伤害，内心始终带着愧疚。虽然他无法控制当年记忆恢复的情况，但他担心现在的选择会再次伤害到启梦。他不敢轻易承诺未来，害怕给启梦带来新的痛苦。启梦也面临内心的恐惧，他害怕再次投入这段感情会重蹈覆辙，尤其担心子轩的生活环境会对他们的未来造成阻碍。他需要决定是否愿意再次打开心扉，接受这份可能的风险。在这样的困难局面下，子轩与启梦坦诚地面对彼此的感受和担忧。
他们多次深入地讨论了各自的生活和过去，分享了这些年来的经历和成长。这些对话帮助他们更加理解彼此，也使他们的关系更加稳固。他们还寻求了亲友的支持，逐渐获得更多人的理解和祝福。最终，子轩和启梦决定，无论困难有多大，都会一起迎接未来的挑战。他们在樱花树下再次宣誓，无论岁月如何流转，他们的爱情依旧会在这片象征着希望和重生的树下绽放。他们规划了未来的生活，包括如何在彼此的生活中找到平衡点，以及如何共同面对可能的挑战。在樱花树下，子轩和启梦相互依偎，沉浸在彼此的温暖中。这片树下的土地曾见证了他们年轻时的初恋，如今又见证了他们成熟后的重逢。这次，他们不再只是年轻的恋人，而是经历过生活风雨的灵魂伴侣。子轩深情地望着启梦，柔声说道，这些年来，我一直在追寻一个答案，那就是什么是我真正想要的生活。如今我终于明白，无论事业多么成功，没有你在我身边，我的生活都是不完整的。他的语气真挚而坚定，透露出内心的深情。启梦轻轻点头，眼中泛起泪光，我也曾害怕再次打开心扉，害怕再一次受伤。但我知道，爱就是如此，只有勇敢面对，才能拥有真正的幸福。他的声音温柔而坚定，展示了他的决心和勇气。春去秋来，时光流转，樱花树下的故事成为小镇上的一个美丽传说。人们常常谈论子轩和启梦的故事，赞叹他们的爱情与坚韧。他们的故事不仅是爱情的见证，更是一种生活哲学的体现。即使经历过伤痛，只要有勇气和信念，爱情依然可以重新绽放。在小镇的每一个角落，无论是学校、街道还是小店，都能看到子轩和启梦共同努力的痕迹。他们用爱和责任，将这个小镇打造成了一个充满活力和希望的地方。最终，樱花盛开的时节再次来临，子轩和启梦在树下微笑相视，手牵着手，走向未来。他们明白，真正的爱情不是一场风花雪月的梦，而是两个人愿意携手并肩，面对生活中的一切风雨。这段故事的结尾，强调了爱情和生活的真谛，即使面对再多的困难和挑战，只要两个人坚定地携手同行，他们就能创造出属于自己的幸福生活。如果您喜欢这段温馨而又甜美的爱情故事，别忘了订阅、点赞和分享。我们下次再见。